好，自制开机的 VHD 系统，我个人习惯是用 VirtualBox 做。比方说，我们要建一个 VHD 的系统来开机，那我们新增一个作业系统，比方说我们是 Win10 或 Win11， 没关系，那你就选你的。那 Windows 64bit， Win10 64bit。然后下一步，机体给它，好看你的机体多少自己给，这边选择立即建立虚拟硬碟，建立，这边我们选择 VHD 系统，下一个动态的，下一个，这边有档名，请你选到你的什么随身硬碟，那如果必要的时候。像 VHD 系统，我自己会建一个 VHD 的资料夹，全部放在这里面。那 Win10 什么版本啊？自己确定。好，我们就简单先这样子就好了。好，硬碟大小建议你200G 或150以上。好，建立完设定。设定什么？第一个，如果你要用 UEFI 开机的，你可以这个打勾勾起来。好，再来一个，你现在有硬碟没有光碟啊，所以你要光碟 ISO 要挂给它，选择硬碟。好，假设我这边有一个 Win10 或者 Win11 的 ISO， Win10 边看一下。好，我有 Win11 的系统，那没关系，就先用 Win11 的。来 demo 一下好了，好，这 no TMP 的，这 Win P 一的哈，好，那就选这个开机。我们有一个光碟，然后预设安装，这边其他的就不太需要准备。我们要的是它帮我们产生一个什么？VHD 档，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磁碟机下，看已经有一个 VH 这一个硬碟档了。那这个档案很小，因为还没装嘛。但我们安装的时候，它就会一直长大。那这样子的一个 VHD 档，我们就可以用 Mentor 来开机。好，用 Mentor 来开机。